现在开始要上的东西叫做元素。第一个是元素什么意思？元素的意思就是它就叫基本材料。基本材料，你的积木里面那些积木和它里面一颗颗的积木叫做基本材料。你做纸粘土，那个粘土一块一块的叫基本材料。用这个基本材料，你可以做出其他的东西出来。所以所谓的元素，我们说不可以用普通的化学方法加热、通电、照光之类让它分解成更简单的物质的，我们称之为所谓的元素，有它的基本材料意思。基本上分两种，活中程度基本上分两种，一种叫金属元素，一种叫做非金属元素。金属元素有金属光泽，新切面刚切开来没有被氧化，还有金属光泽，有延展性，拉成丝叫做延性，打成薄片叫做展性。所以金属可以敲一敲打一打，拉成丝打成薄片。金属有延展性，是电热两导体，容易导电，容易导热。好，这是金属的性，金属元素的性质。金属元素几乎都是银白色、银灰色、银色，只有两个不是。我们国中教只有两个不是，一个是铜，有人说红色，有人说紫红色，还有人少数人会写红棕色，不过没有关系，我们通常会写红色或紫红色。另外就是金，黄金，黄金，所以金叫做黄色，叫黄色。只有这两个不是银白色，国中程度教的，除了这两个不是银白色、银灰色的之外，其他都是银白色、银灰色。所以金属很简单。有金属光泽，电热两导体，有延展性，颜色几乎就只有一种颜色，银白色、银灰色，除了两个不是，请背下来。好，铜是紫红色，金是黄色。金属除了汞、水银之外，常温常压下都是固体。常温指的是25°C， 常压指的是一大气压。因为我们之前教过，东西的状态会随温度跟压力而改变，所以你要讲在什么状态、什么温度、什么压力之下，它是什么状态。在常温常压下，除了汞、水银之外，金属元素全部都是固体。所以常温常压下，唯一的液态金属元素是汞，不是水银。然后呢，这我们教过的，金属氧化物溶于水呈碱性，你要背呈碱性。但是我也讲过了，考试没有人考它呈碱性，考试都是考谁可以使食水试纸变蓝，可以使酚酞变红。所以重点是你要记住那些指示剂的颜色，酸中颜色跟碱中颜色，我们是用来考的。但是当然最前提是要记住金属氧化物溶于水呈碱性。非金属没有金属光泽，暗暗的，没有会发亮，不具延展性，敲一敲就碎掉了，碎掉了。通常都是电热的不良导体，不容易导电，不容易导热，这个要背。唯一可导电的非金属元素叫石墨，这里写说它是碳的同素异构体，后面再告诉你什么叫做同素异构体。现在要记住，所以考卷上问你谁能够导电，不要给我写碳，你要给我写石墨，石墨，因为有很多种不同的碳，要给我写石墨，唯一可导电的非金属元素。金属、非金属元素很多种，各式各样很多种，我们提了三个，你要给你让你记住，让你背的。那以前爱考，现在也不太爱考了。啊，氯是黄绿色的气体，溴是暗红色的液体，碘是紫黑色的固体。这以前很爱考，现在也比较不爱考。但是你还是给我背下来。好，非金属元素的颜色很多样，有各式各样的颜色。我们讲了卤素的三个颜色，请你背绿、溴、碘。绿是黄绿色，溴是暗红色，碘是紫黑色。常温常压下，我们的非金属元素有固态、有液态、有气态，但是液态只有一个，溴。所以常温常压下，唯一的液态非金属元素是溴。但是呢，还有很多是气体，有很多是固体，很多是固体，状态也不一定，跟金属不一样。然后呢，这也是背过的，非金属氧化物溶于水呈酸性，所以是老话一句，第一个要背下来呈酸性，第二个考试的时候是考指示剂的变色，可以谁可以使食水变红，
谁可以让酚酞成无色？所以你要记住啊，但是最前面要先记住，非金属氧化物溶于水呈酸性。虽然界的元素呢只有88个，但是目前已知2007年是要118种啊，其他都是人造啊，啊有些命很短，一下就不见了，就不管它，反正呢就是88个。然后这个后来会教元素的形态是原子，刚才讲过基本材料，这个基本材料长得不像纸黏土，一大块一坨，大概不是，就一颗一颗的，像积木，一个一个的，一个一个的，对，一颗一颗一个的原子状态。原子我们在后面会教你，目前先记住，元素是以原子的形态存在。所谓的相同的元素，就是它原子是相同，啊，所以相同元素就是相同原子，相同原子就是相同元素，不同元素就是不同原子，不同原子就是不同元素。那但是什么叫原子，我们后面再告诉你。那目前就先记住元素与原子的形态存在就可以了。OK， 请问有人有问题了吗？没有，很好。接下来我们要上的是元素符号跟命名。我们为了要我们大家沟通方便，为了方便我们研究起见，我们每一个元素就给它一个符号代表，我们称为元素符号。元素符号用它的元素的拉丁文的名字或英文的名字的第一个字母印刷体大写来表示，比如说氧就写成 O， 硫就写成 S。但是英文字母只有几个？26个。元素呢自然就有88个，显然是不够用的。所以呢在后面有两种以上，如果第一个字母一样，那我们就来后面再多加一个小写，比如说 HE 氦， HG 是汞，比如说 CA 是钙， CU 是铜。所以有一个大写的英文字母，还有一个小写的英文字母，那有的只有一个大写英文字母，像氧跟硫就只有大写英文字母，有它的元素符号。然后呢就是你要背。好，我刚才跟你讲过你要背周期表，你把周期表背完了，这些都就背起来。你把周期表背完这些就背起来。好，这些东西要晓得，那以后未来我们会开始要写化学式的时候就会用得到，就会知道什么。所以你要知道，要会背，要会写。那个是英文名字，或者说元素符号，也不算英文名字啊，那是元素符号啊。那还有一个中文的名字，中文名都只有一个字，元素的中文名都只有一个字。有固有名称的，就用固有名称，金银铜铁，以前就有讲过了，就用它以前的金银铜铁啊，以前就有。那以前没有的呢，就还想办法形声，我们说造字嘛，形声字最多嘛，有形有声，形就是那个部首，那就根据状态，金属的就用金字旁，金属的就金字旁，啊，如果是非金属但是固体的就用石头旁，然后呢，如果是液态的就用水，我们就两个液态嘛，一个汞一个溴，水溴三点水，汞底下有水，三点水，记得就加气字头，记得就加气字头，这个叫部首，不是叫做形嘛？还有个身啊，还有个另外在旁边还要多一块啊，多一块怎么弄？多一块去组合起来，怎么组合？有的是用意义组合的，轻最轻嘛，所以就是轻。啊，轻，因为这里，因为这边有一个，这里有个轻，就把它放下去，好嘞，表示它最轻，最轻，啊，那意义上就最轻。然后绿就是黄绿色，绿，啊，绿的绿啊，绿，把它放下去，绿，啊，对的。但是大部分就是所谓的，但是大部分是所谓的形声字，形声字就是用声音嘛，所以大部分是用这个拉丁文或英文名称，听起来像拉丁文念这个，不啦不啦，我也不会念哈，听起来像那，就给它取那，
好烂，就取了就取了，接纳了那，就这样去取，大部分这样，大部分这样做，形声字嘛，有形有声，这样做叫做中文的名称的来源，你也不用管它怎么来的啦，反正呢，周期表背完你就知道，就知道氢叫做起身，这个叫做氢，然后叫做 H， 啊氧，这样写叫做氧，那叫做 O， 你把它背完就对了，明白？就会这些后面都会用到 ，OK。停车站借问，有人有问题无？无，很好。